新年的强年两在两万名啊，给你那开过年了啊，要让出门大家都低，然后没个好多钱，但是呢，不管如钱毛钱，也挑准新年过年啊，因为作为俺老太人的想法来算啊，刚来日年到俺容老的挑上街里啊，刚来咱这店呢。被俺满的宝贝子孙准来是的啊，于是呢，以后呢，俺要没把梦里，哈你比哈上比会多钱，听没啊？俺老太人的新年啊，大家都为之为算，哦，这是大家让入老的人呢，一个自然的山上的水啊，就自然流下来的，听没啊？以后呢，作为俺老太人，俺要提了一下给沙币出门。然后唔配更好做些事，才给不管如钱毛钱，全赚新年过年，然后呀，都是梦年啊！你那个后生啊，出门家，俺带着把梦啊穿，哎不，俺说你赚你嘛呢？俺给谁在里赚你嘛呢？嗯，好赚呀，新年家，宝贝，慢点，慢点，老头的啊，让那个跳上去啊！对你赚了10两。